进入秋咳的高发时期，孩子的饮食要注意，3个要少吃，2个要多吃。一到秋季呢，孩子的咳嗽就多了起来，而且呢，反反复复的总是不好，让家长们很头疼。那这样子的孩子呢，容易口渴，喜欢喝水，还会出现频繁的挖鼻孔或者舔嘴巴。只不过是家长们没有注意，这些都是秋燥对身体的影响。在秋咳高发时期呢，饮食上我们要注意，3类要少吃，2类要多吃。一定要少吃寒凉的食物，因为性寒饮冷则伤肺。寒凉的瓜类啊、饮料啊，在这个季节就不要给宝宝吃了，要多吃一些温热的食物。第二呢，少吃酸味的食物，比如说橘子、乌梅等等，有收敛的作用，会收敛痰液，使痰液不易咳出。3. 少吃肥甘厚味的食物，比如说过甜、过咸、过辣、油腻的食物。第4，我们可以多吃一些滋阴润燥的白色食物，比如说白萝卜呀、山药啊、百合啊、银耳啊、莲藕啊等等。第5，我们还可以多吃点粥类、汤汤水水的食物，因为粥类呢可以生津，比如说大米百合粥、大米山药粥、大米红枣粥等。应对秋燥秋咳，还可以用秋梨膏冲水喝。那些少吃，哪些多吃，宝妈你记住了吗？